在湖南湖北，人人都爱吃这道香辣猪蹄，香辣入味，口感劲道，每次上馆子必点。正经的猪前蹄剁成小块，和葱姜一起冷水下锅，加料酒大火煮开，焯去血沫，油热下入姜片爆香，再加桂皮和八角，倒入猪蹄翻炒均匀，炒干水分，来点高度白酒去除猪蹄的异味，然后加辣妹子、盐、胡椒粉和生抽，继续翻炒入味，再倒入啤酒或者清水，转至压力锅，盖上气后压30分钟，重新起锅，下入葱蒜小米辣炒香，再倒入猪蹄炒半分钟，让猪蹄充分吸收香辣味，最后下入青蒜苗，大火炒至断生后，美味其成。这样做的猪蹄香辣可口，软糯又不失劲道，下酒又下饭，喜欢的可以试一试。关注我，每天都是家里的味道。